Hello， 各位的好朋友，大家好。现在中华民国113年7月6日，星期六。刚刚有谈到哈，我们的水蜜桃芒果今年被别人采收了，所以有这个教训之后呢，我跟老妈现在要到原子的中后段那边，把我们的黑箱芒果全部采收回去。今年的黑箱芒果陆续啊，有摘一些回去了。不过我们自己都还没有，还没有怎么讲，摘回去之后有些是，后手过程就坏掉了，有些是送人的，所以自己好像也还没怎样吃到，所以剩下这没几颗呢，个位数也没几颗，我们就把它摘一摘好了，避免到时候又被人家全部收走了，心里又难过。你看非常热啊，天空很蓝，可是温度很高，很热，非常热。那很热的状况下，你看这颗这颗可可就是巧克力的原料，长得特别好，冬天的时候它叶子就全挂了。好了，剩下没几颗，我们先把套袋先给它拿出来看看。我们现在先把套袋呢全部拿下来看一下，我这也不吃到，虽然啦，无足色个，无嘛慢做啊。会使啦，这当后手啊。家己先平汤一个。这当后手啊，可以的。人啊，搁慢了了。这边稍微有点黄黄，然后这边有点凹陷哈，这个是可以的。这条留啊靠色。啊。这条就靠色。这条啊。嗯，安尼就靠色。拢会使啊。小花吸水，啊个小花凹。吸走出来。无几粒啦，这条。这条就靠色，这一半。黑箱哦，它熟的时候讲过很多遍，就是它不会颜色变化不会很大，是会稍微一点点黄黄的。那主要还是绿色哦，这条应该是这条更入水。嗯，这一半两个半条。好，全部放起来。啊，两种种几粒？两、三。啊，等一下我再来帮它做修剪。好，因为黑箱哦，枝条很软。胖胖的味道。黑箱就是有龙眼的味道哦。6粒而已，4颗，一年见一摆，才见一支粒吧。对啊。啊，无咱也无看色吼，人别人搁甲咱看色，咱有真正输人哦。对啊。这一颗我看一下。黑下芒果，你看它上面那个枝干哦，错综复杂，然后都交叉在一起了，它很软啊，很软。哎呀，这粒唔得弄咯。啊，今天吗？唔得弄。来，慢点。是的，这条能够崩开。这条给弄了。小块，这条。有啦，这一根来已经这些个九分熟了啦。好给弄了。所以。总共六颗。六颗把它带回去黑箱。六粒。六粒。讲几粒啦？讲几条。好，那待会呢，我就会把这个黑箱的水哈，这条蛮嫩的，这条蛮嫩的。哎呦，这条把 OK 了啊。这条但是还再放个两天，会比较好吃的。但是爱较熟的。放个两三天会比较好吃哈。迄个毒，就讲全连足毒的，毒个泡你吼。你食对咱皮肤较好。哎呀，较袂人为人以前讲食酸啊，食到皮肤烂，拢会歹啊。有。阮做囡仔就是话拢食酸啊，大汉。有啦，外婆家去阮外公因兜一丛土酸啊，足大丛。土酸啊，啊个南洋酸，啊个一项啊做肉酸。有。较早肉酸，食迄皮就臭尿尿了。有。嗯，较早。即马拢无呀吼。较早食酸啊，食莲藕，啊食莲藕拢爬去树顶坐咧食，啊食到饱啊才落来。啊，若去做工过，转啊，啊，就爬去林间啊，长啊，拢趴伫厝顶啊，拢坐伫厝顶安尼食。哦，啊，你细汉啊，真好耍。啊，即摆印象啊，搁足深的啊。哟。啊，拢嘛食咧吼，若感觉讲欢喜啊，啊，就落来。啊，我即世人都足爱食水果，我鱼肉的类较无重，我较爱食水果。哟，水果较好食啦。无啦，啊，食较袂易，啊，对。对身体嘛较好。对人嘛那真较舒服安尼，啊，希望我较无较重视啦。OK， 好，那听老妈讲了这一段故事哈，小时候很喜欢吃芒果、龙眼，等一下这底下都要剪掉哈，看一下，
这样子，像这个都把它剪掉了。啊，要怎么剪啊？有点不好下手啊，剪掉之后它那个真的不好下手。好吧，那我们下一次再找时间来做记录。我先思考一下要怎么剪，下次再找时间来做记录。那上面那个我就不剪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之后开花之后，结果它会往下垂。你现在把它剪掉的话，它之后就不会再长了。好，今天记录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